9月的第一天，我背着家里的所有人，花了不到300块钱，在农村租下了这个小院。我的父母用了一辈子的努力，带我从农村走到城市，不再面朝黄土背朝天的耕种，不再因为冬天取暖而发愁，也不用因为每逢暴雨屋顶漏水而冒雨修补。而我却用了0.539秒的时间，就做了这个让人觉得非常荒唐的决定——回村。租下小院的当天，竟然引来了附近村民的围观，他们觉得我可能有点大病。8月24日，日本开始排放核污水，我很难想象10年后我的孩子在去海边的时候看到的是什么样子的大海，也没有办法预知以后是不是只能从童话故事中去看到我们现在熟悉的昆虫、动物、花草，甚至生活。所以我希望在他的童年，除了各种各样的电子产品之外，还有采菊东南下，悠然见南山的田园生活的惬意，去体验不同的生活和学习自然知识，不然以后可能真就没有了。好了，这是现在小院的全貌，脑袋一热就租了下来，接下来怎么改造，全靠在座的网络精神股东了。欢迎大家评论区留言。我只花50块钱就做了这个能折叠的桌子。租下这个破败不堪的小院后，迫不及待的先订了几根防腐木放到院子里。上次发了视频后，我预感我这个秘密基地可能要变成兄弟们的小酒馆了，所以先做个桌子放到院子里，能当工作台也能吃饭用。先把防腐木按图纸切出框架需要的小段，一共是8段，每段70公分长。因为地面不平整，所以我用直角夹按组装顺序夹住固定后再安装子公司，这样就不怕钉偏了。木框架组装好之后，找出之前剩下的木方，对框架做了加固，然后开始制作横梁部分。桌子的框架长度是1.2米，所以需要4根60公分长的防腐木。先用荷叶把横梁连接起来，再把横梁安装到制作好的2个木框架上面。这里好像没有地方安装荷叶，有了，2束木方需要的长度切好后安装在框架上，再把荷叶安装到木方上面就可以了。另一边的横梁我用的是之前做摇摇椅剩下的阻燃板，也算是物尽其用了，跟之前一样安装好就行。需要注意的是，横梁安装的时候荷叶的安装方向，最后装好轮子，桌子框架就做好了。因为买的桌面板还没有到，所以先用之前改卧室剩下的板子临时凑合一下。折叠 BOSS 装置也会在桌面板上安装，还有什么地方需要优化，欢迎各位精神股东评论区指正。月前我花90块钱做了把摇摇椅，没想到有500多万同学观看，于是我准备花200块钱把摇摇椅升级成这个样子。借了辆3轮车从建材市场拉回来2张木工板，为了节省材料，把打印好的纸膜都沿线剪开，贴在木板上重新排版，然后用曲线锯沿线切割。咱就是说，之前每次买材料的时候都要花上几十块钱找小3轮拉回家，现在想想好像真的是亏大了。等我有钱了，我也买个小3轮去建材市场扒活赚点外快。因为需要在木板上切出4组相同形状的结构，所以把刚才切好的结构直接放到另一张木板上，用笔描出轮廓，重复刚才的步骤，继续用曲线锯切割。等所有结构都切完之后，再打磨一下边缘，因为手工切割的误差还是比较大，所以还是需要磨一下。接下来把坐板和靠背需要的插槽给画出来，这里我画的坐身是50公分，靠背角度没有在 CAD 里面提前画，所以在这里大概画了一下，用曲线锯把插槽给切出来就行了。然后需要把2个相同形状的结构给粘起来，建议大家用点便宜的胶，因为我这个全粘完之后就用了半瓶。木工夹又不够用了，还好小院里天然材料比较多，搬几块石头压一下，其实不用胶粘也可以，因为后边我们组装的时候也会用螺丝加固，从白天搞到晚上，从晚上搞到白天，终于开始解压的刷漆环节了。因为木工板的颜色太 low 了，所以用的307的巧克力棕。天气预报说今天有雨，就没有用毛刷，直接滚涂，这样会更快一些。因为这款漆干得很快，基本上2个小时就干了，趁着还没下雨赶紧再刷一遍，这样也会更均匀一些，漆膜也更饱满。像我这种经常翻车的博主，还是稳妥一些吧。等天好了，咱再修补修补。用螺丝把 Z 字形的结构和框架连接起来，装上坐板和靠背。到这里肯定会有网友说不结实了，嘿，所以我在背面加了几根木方做支撑，等最后再刷上漆盖下色就行了。废话不说，上成品。翻车了，差点给翻成王八。不过没关系，拆了外框，重新找一下位置固定。经过多番测试，这次终于搞好了。好了，欢迎同学们来小院试做。